他跟同事前往处理，没有想到人站在围篱浪板上，却连同浪板被强风卷起了3公尺高之后，再重摔落地，当场没了呼吸心跳，送医之后还是回天乏术。 取信工人被强风卷起，重摔落地，整个人已经没了呼吸心跳。救援人员紧急将他抬上救护车，沿路还不断的对他进行 CPR。这起意外是发生在28号傍晚，杜鹃台风来袭。54岁的取信工人是建筑公司的派遣员工，当时在后庄路这处工地施工，强风吹倒了工地的围篱，他和同事前往处理。当时他站在围篱浪板上，没想到风势太强了，他连同浪板被强风卷起3公尺高后，再重摔落地。哦，这头我唔敢出来呢，我听有影啦，唔知安怎，砰安尼啦，无听人的声呢。 而取信工人被送医急救后，尽管医师全力抢救，不过一直到晚间9点多还是伤重不治。上午工地依旧有工人施工，倒塌的围篱还没处理。建设公司人员对于意外低调不回应，只是台风天风势强劲，怎么还继续施工？有没有疏失？警方还要进一步厘清。谢谢们陈世杰台中报道。